后来这个周末8月初8就是爸爸节，讲台湾今年新生儿的人数可能来突破到16万，将做生育率上低的一年。为着要让更较侪人会当放心来做爸爸妈妈，这个托育政策联名，因讲照顾囡仔责任无应该分男女性别，希望政府来推动产后第1个月妈妈请产假，爸爸嘛通请9成薪水的育婴假，让爸爸帮妈妈来做月来，相亲2个人做伙来带囡仔。这个查某囡仔有够念因老爸，为出世的第1天就开始啊。头一摆甲囡仔洗身躯，头一摆甲囡仔换尿珠啊，做老爸这个阿德拢摕第一，伊家某做月来，当时一个听到做月来中心的介绍，伊规人拢硬去。到月子中心，我们刚刚说10几、20几万，然后跟你的收入所减少的，这样一折算下来，搞不好那1个月，我们说如果说节省，我就省了快20万。最后就是我就凑了我的年假，然后当然原本的周休2日，然后跟剩下不够的那个天数就全部都要请事假，那事假是无薪的，对啊，剩下的薪水应该不到60%。阿德当时心头嘛抓无啥会定，托育政策催生联名，希望讲政府会使斗3工，产后头1个月做老母的休产假的同时，做老爸嘛会使请育婴假，为即摆6成的薪水提悬到9成的薪水，这段若较能力，就更较侪人愿意生囡仔。目前育婴假它有一个限制，就是只有配偶有职业的家庭才能请。可是事实上，它这样子就贬低了一个共同照顾的价值。妈妈群组里面就会常常看到很多妈妈在抱怨所谓的猪队友。我们要减少猪队友，其实就跟国家的制度有关，而不是都交给说妈妈就要去调教。猪队友、新队友，拢毋是一天造成的，要过政府会使斗3工。安泰做就是某若咧做月来，翁甲做。